欢迎收看今天的会客室冷知识，我是何慧蓉。先前讲悬案的时候，我们曾经谈过梨泰院的随机杀人事件，至今仍然还是有未解之谜，但大家还是倾向相信监视所还原的真相。很多时候案发现场没有监视器，更不要说古代，就发生案件真的很难知道真相。但自古就有仵作，就知道要验尸，就已经有初步见识的概念了。周星驰的喜剧电影《九品芝麻官》当中，范富七情是被污蔑将夫家灭门，最后在包容性的协助之下成功翻案，靠的是什么？中间还一度周星驰在剧中跟吴孟达跑去用银针来验尸，当然这个过程因为是喜剧嘛，浮夸了一些，但是死人会说话这句话一点都不假，因为留下的证据，懂得找，懂得解读，真的有机会去还原真相。不过我们今天要讲的不是验尸本身，而是案发现场的血迹鉴识。透过血迹喷溅形态，是有机会一定程度去重建犯罪现场的。到底是怎么做到的呢？先给各位看这张照片。不用害怕，这不是真的血迹，只是有民众家里的辣椒酱爆掉，真的很像血喷的，对不对？其实就是这个概念，天花板直冲的90度喷到的圆点状。如果是斜斜的呢，左边这边的墙壁你就会看到有一些脱翼的状态。相对于垂直，这角度越小，椭圆是更加明显，也会有脱翼的形态，这很容易理解。再来就是滴落周边的喷溅，越低越集中，越高处越远处，周边影响范围会越大，直径跟着增加。我们只是用很简单的方式让大家稍微理解，当然这个形态还有很多可以去推断的，像是枪击的、刺伤的、动脉喷的、呼吸喷溅、血有没有甩飞出去，或是有些是事后抹上去的，诸如此类，这边就不赘述了。好，那一个现场呢，可能有很多血迹，就是要把所有的迹证做总整理，因为最终都会回推到一个位置，那就是血的来源处。术语上呢，就是所谓的收敛点跟发生点，通常都会辅佐以雷射光之下去找，搭配电脑计算。以前比较土法炼钢一点呢，还得拉线跟算三角函数呢。刚刚解释了喷溅血迹的概念，事实上有可能会发现现场出现空白形态，明明就在血喷的范围，但是呢，就独独有一片很干净的地方。聪明的观众朋友一定是已经猜到了，有一种呢是可以根据轮廓猜测是什么样的物品挡住了，那通常呢还有另一种关键，就是这是嫌犯所站的位置，血迹不是不见了，而是转移到其他地方了，所以只要能够呢把他作案时所穿的衣服给找到，基本上就有机会比对破案了。感谢大家收看这一集的会客室冷知识，一起动动脑筋累积知识吧。感谢您的收看，我是何慧蓉，我们下回见。你下载中天新闻网 APP 了吗？我想和你分享一个下载中天新闻网 APP 很重要的理由。 NCC 关中天，没收新闻自由，媒体寒蝉效应很严重，但是中天坚守第四权，监督的力量在中天。请立刻下载中天新闻网 APP， 和我们一起守护台湾，多一个下载就多一份力量。